大家好，这里是闪电电影，今天跟大家讲一部以魔术为题材拍摄而成的电影，场面那是相当的震撼，剧情跌宕起伏，精彩不容错过。咱们闲话不多说，一起来看电影吧。影片一开始，大家就可以看到一场魔术盛宴，第一个出场的魔术师长发男在表演扑克牌的魔术，可以说是出神入化了。第二个魔术师帽子哥表演的是催眠术，该魔术师也很擅长读心术。第三个表演的人是街头骗子卷毛小伙，他非常擅长开锁。第四个出场的是美女红发妹，擅长逃脱术。就在此时，四个人同时收到了一张牌，牌面指向同一个地方，四人按照牌面指示来到一个屋子里集合。在这个神奇的屋子里，四个人看到了很奇幻的魔术形象，四个人就在屋子里努力学习魔术。经过一年时间的训练，四人变成四大金刚，打算变一场抢劫银行的大型魔术。画面切到大型魔术的现场，四人选择了一个观众进行催眠，并让观众戴上头盔。表演开始之后，这位观众通过传送门直接来到银行的金库，随着金钱通过传送通道洒满了表演现场。同时，银行金库里的钱真的没有了。此时，男主愣头青接到了银行的报警，将四大金刚抓了起来。银之大美丽是一个国际刑警，过来帮助愣头青调查这个案子。愣头青和大美丽审查了四大金刚和当时的观众，结果什么都没有审查出来，还被四大金刚戏弄了一番。后来，愣头青找到一个资深老头，希望他能够破解魔术。资深老头给愣头青讲了一个故事，老头年轻时破解了一个魔术师的所有魔术，可是这个魔术师不服气，就做了一次保险箱逃生。后来由于水下保险变形，导致了这个魔术师死亡。讲完这个故事之后，资深老头就跟着愣头青来到了当时的魔术现场。果然，资深老头就是厉害，一到现场就破解了四大金刚抢劫银行的原理。另一边，四大金刚和他的老板乘坐飞机，打算今晚去表演另一场魔术。一路上，四大金刚不断的套老板的话，乐克星和大美丽也是蓄势待发，打算在今晚逮捕四大金刚。今晚的魔术主题是猜测账目里的余额，四大金刚邀请老板上台表演，顺势把老板的钱分给了在场所有的观众。为什么老是表演撒钱呢？真相也再次大白，在场的观众不是别人，正是当年被保险公司坑害的受害者，而老板就是当时保险公司的老总，是当年事件的罪魁祸首。乐克星想要上去逮捕四大金刚，却被观众按在地上。四大金刚终于逃脱了现场，乐克星开始了一路抓捕。在抓捕过程中，四大金刚的卷毛小伙车祸不幸身亡，其他三人决定做最后一场魔术。这次四大金刚盯上了乱头星看护的保险箱，防不胜防。四大金刚在最后的表演当中撒出了保险箱中的钱，然后成功逃脱了。就在乱头星要去抓捕四大金刚时，却发现现场撒的都是假钞，乱头星这才意识到自己被耍了，赶回去调查资深老头。果然真钞都在资深老头那里。资深老头被抓获后反应过来，这是蹊跷，没错，联合四大金刚给老头施心醒的人就是乱头星。乱头星就是当年被资深老头识破所有魔术并害死的魔术师之子，此举也是为了给自己的父亲报仇。故事到这里也就讲完了，假如小伙伴们会偷学银行金库的魔术，还会以身试法去尝试吗？欢迎评论区留下您的见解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会。